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中嘉吉用新闻，我是蔡小君。新闻一开始要先带你来看，快要过年了，小爱爸爸市长谢国梁特地利用假日到信义、仁爱等几个传统大市场发放新基隆红兔大展的1元红包，祝福市民朋友身体健康，工作顺利，把幸福跟喜气分享给大家。市长好，谢谢真的是一涌而上，看到小爱爸爸基隆市长谢国梁来发红包，许多婆婆妈妈、叔叔伯伯上前抢着拿红包沾喜气。快要过年了，小爱爸爸基隆市长谢国梁在产发处长李鼎超以及民政处长张渊祥和市议员何淑平以及韩世玉等人陪同下，特地利用假日到信义以及仁爱博爱等几个传统大市场发放新基隆红兔大展的兔年1元红包，祝福市民朋友们身体平安健康，工作顺利圆满，把幸福跟喜气分享给大家。今天我们来市场来发送我们的新红包，来给我一个新红包，市长介绍一下，新红包，介绍一下。我们这个是新基隆红兔大展的新红包。那我一向都是用1元红包了哈，所以这个代表喜气，这个礼轻情意重。我们希望所有拿到这个新年红包的人，身体都平安健康哦，然后工作都一切顺利圆满哦，那我们沾沾喜气。我们也要沾大家的喜气，也把我们的幸福跟喜气分享给大家，好不好？好，谢谢。市民朋友除了抢拿红包沾喜气之外，也抢着跟谢国梁一起自拍合照，非常热情。谢国梁也展现超强亲和力，来者不拒。发送红包时也巧遇立委高嘉瑜的爸爸谢国梁，也立刻送上红包，献上祝福。记者吴俊松基隆报道。再带你来看基隆市动保所的宠物银行，由于新大楼尚未验收启用，东森集团捐赠了一批收容所急需的犬猫物资，总价值20万元，由基隆市副市长邱佩玲代表接受，感谢企业的善举，希望动物们都能获得妥善的照顾，温馨过好年。来到基隆宠物银行，副市长邱佩玲、产发处长林鼎超关心犬只收容情形。由于犬舍尚未取得使用执照，上月还传出一度断水断电，虽然目前已经解决，但宠物的物资还来不及备齐。就像我们小爱爸爸谢市长常说的，基隆成为一个有爱的城市，那我们在冬天，在过年前先让我们的毛小孩过一个很棒的冬天。东森集团旗下的东森宠物得知基隆宠物银行的困境，由东森宠物总经理郑大志代表捐出主食罐、刊物垫及猫抓板，甚至连宠物银行急需的烘箱，总共捐出了20万元的物资，让毛小孩能赶在过年前来得及用上。对啊，那今天总裁的部分也常在讲，就是说我们早期刚刚讲的，就是我们讲说小时候教书的时候，就是说为善不与人知，默默行善。那事实上做企业的部分就要大大方方，开大门走大路，那应该是为善要与人知。那我们是抛砖引玉了，所以我们才讲说小爱爸爸的部分不简单。我们讲说他是这个大爱的行动啊，那当然我们就一定是要来共襄盛举咯。捐赠仪式由副市长邱佩玲、产发处长林鼎超代表接受东森集团捐赠，邱佩玲也颁发感谢状给东森集团，感谢集团的善举。因为刚好处长知道的时候告诉我们是缺水跟缺电，当时最早还希望提供水，当时最早的时候，那我觉得一把这个新闻一披露之后，王总裁看到了，马上就拜托我们郑大志总经理，希望可以给宠物银行更多的协助。我们很希望有小爱爸爸的精神，谢国梁市长常说的，把爱到每一个角落上，所以我们等于过年给我们所谓动物银行一个大红包，让毛小孩好好过年。其实我们目前宠物银行还没有完全完工，也还没有完全完成，但是因为过年期间呢，我们还是要确保这个毛小孩可以有足够的这些物资，然后还有足够的这些保暖的设备。那很感谢东森宠物，然后还有很感谢东森集团，那可以在过年前捐的这一批的物资，让我们的毛小孩可以好好的过一个好年。
东森宠物除了捐赠物资，今年计划在基隆展店，希望能够提供饲主和毛小孩最完善的服务。东森宠物的部分虽然是全国最大的，我们讲说连锁店，现在也有130家的店，可是今天来讲，确实我们在基隆的部分并没有店了。那今天就是我们讲说有这个机缘啊，来到这个地方的话，那也期许啊，我们讲说在今年度的部分能够在基隆市的部分，那直接把东森宠物的店给开出来。可以对东我们讲基隆市的这些毛小孩啊，不管是汪星球来的、廖星球来的部分，能够做最更直接的照顾啊，从线上这个我们讲云端的这个电商的这个服务的部分，能够走到线下。对于东森宠物将在基隆成立实体店面，副市长邱佩玲表达诚挚欢迎，也允诺市府会全力协助，希望造福所有基隆地区的毛小孩。记者黄少明基隆报道。基隆慈云寺连续三年举办寒冬送暖的活动，针对安乐区及中山区的低收入户发放民生物资，让弱势家庭在冬天感受庙方的温暖。一大早，基隆慈云寺广场前排满领取物资的民众。两排做伙足紧的啦吼，因无爱大家乱去啊，再排安尼，无大家坐来坐去。一包一包的物资，有白米、罐头、沙拉油等，志工们分装好，在慈云寺主委李林宝玉带领下，亲自交到民众手中。东西也是蛮丰盛的哦，卖的还是可以的。今年算多啊，就要注意了。哦，这阵南方这个这阵慢慢来算多了，可是今天的消化掉啊，哦，今天的消化掉，慢慢来。他们都很高兴。那去年哦，他们排到那个马路上。这三年受到疫情影响，许多家庭生活大受影响。基隆慈云寺在过年前关怀弱势家庭，针对中山区和安乐区总计800户家庭发送爱心物资。我小舅子的啊，帮忙他领就对了。对对对，啊，因为他生活也不好过，就是一出事哈，他不会讲话，什么都。50几年他都没有赚过钱。慈云寺的善举让信徒深深感动，其中信徒李吉川特别响应爱心捐赠，义不容辞捐赠款项购买民生物资，希望更多人加入爱心行列。今天第三年举办这个寒冬送暖，送给这些比较艰难的人，这些都是我们那个吉川先生爱心贡献。那我们那个基隆市就是尽一点心力了。这一项哦，在我们前主委到目前的，我们主委现任的主委，他们都一向都对爱心很重视。啊，现在因为这几年来就业问题跟市场哦，跟那个生活上面也有所瓶颈了，啊，所以说我们主委一直关心说。这一些虽然物品不是很多，但最起码就是在这个我们的慈云寺的宗旨里面啊，把这个爱心啊献给大众哈，啊，以就是说一传十，十传百啦，让这个爱心能够给大家在社会得到一种温馨啦。存好心，做好事，结好缘，是所有宗教团体都是想要做的事情，尤其是说在冬天来的时候。毕竟有很多社会安全网没有办法照顾到的人，所以今天慈云寺特地做这个冬令救助的活动，让一些在社会安全网之外不能受到照顾的民众，可以在这寒冷的冬天拿到一份食物，然后获得一点温饱。那佩翔非常认同这样的作为，所以今天佩翔也特地抽空过来这边，除了跟我们的李主委还有他们的管委会说声谢谢之外，也在这边跟大家先拜个早年，祝大家新年快乐。同时之间，未来如果说有像这样的公益活动，也需要佩翔帮忙的地方，请不要客气。民众陆续排队，提着一袋的物资回家，内心却是满满的感动。感谢慈云寺伸出援手，没有忘记弱势家庭。记者黄少明基隆报道。为了传承基隆文化并推展基隆观光，市长谢国梁特地邀请艺人许孝顺担任基隆市政府计划成立的文化及观光咨询委员会的主委一职。突如其来的邀请让许孝顺吓了一跳，希望市长给他一点时间回去思考再来决定。
为了传承基隆文化，并且推展基隆观光，小爱爸爸基隆市长谢国良特地到基隆地标下方，可以俯瞰基隆港湾美景以及基隆塔树梯景观的三千宫，和知名艺人顺哥许孝顺以及三千宫主委林国长见面，并且当面邀请许孝顺担任基隆市政府计划成立文化及观光咨询委员会主委一职。我也特别想来拜托顺哥，因为顺哥我在选举的过程中，跟他请益很多针对于历史文化跟观光方面未来基隆到底要怎么样来推动更多的工作，所以我不知道顺哥愿不愿意答应，不过我是有想说要成立一个这个文化及观光的一个咨询委员会这样子，那会长那个市长希望开会的时候每一次都要来参加，要学习观摩。那我是希望说，不要这么突然，不要这么突然。有机会的话，可不可以来担任这方面的一个给我们指导主任委员啊，或者是说给我们这方面在观光方面，因为他对于这个历史文化跟观光的结合这个过去以来一直在我这三年给我很多的指导。那我个人是对于国外的品牌啊、IP 啊、游乐娱乐主题，我是比较有想法。所以这个历史文化观光真跟这个商业主题娱乐的观光，其实都是基隆未来的观光不可或缺的所以顺哥可不可以跟你拜托一下，怎么样的形式都没关系，但是我是希望越参与度能够越多越好，来给我们基隆的观光未来指导一下。尤其我们都知道顺哥对基隆是有理念有想法的所以我们拜托顺哥给我们未来指导一下。突如其来的邀请也让许孝顺吓了一跳，差点没来个综艺摔。顺哥许孝顺希望市长谢国良给他一点时间回去思考再来做决定，因为他真的很忙，也强调基隆人为基隆做事是天经地义，而不是为了职位。我可能要回去要思考，因为我真的太忙了。但是呢，我的想法跟我的计划跟能够为基隆我们在地的这些文化传承做很多事情的力量是绝对有的。但是你让我考虑一下，好不好？市长，你的抬举我真的是谢谢你。您只要把您的想法陈述出来，我们就来落实它。我觉得这个是可以对基隆乡亲啊最多的一个贡献的方式。您的想法啊，我来帮你。落实，可以啊，拜托给我们一点指导。因为我们在这几年，我跟那个 NONO 就是南家水红英啊，我们呢一起在演艺圈打拼了很多年，我们有成立一个叫做这个中华民国龙狮艺政联谊会，我们朗塞朗联，我们那个几十个社团，我们的表演的团体的类别也超过100种以上。我想说，因为咱家人我们每一年我们有中元祭，我们可能呢过年的时候各种节庆。都可以回来把它变成一个很丰富的一个这些文化艺政啊，跟大家分享。对这是咱在地一种气味啊。咱家人的宴席在台湾的圣公咱家圣台湾头。其实呢，过去呢，不管是北馆或是南馆，这些呢由于文化传承是引领着台湾的很大的一条路线。对。那我就我回去我开会一下。谢谢。如果可以的话，我不情之请啊。没有，哇，你这样子我不好意思，我觉得。给人人为给人做代志，那是天经地义的，我一定会回来帮忙。谢谢。但是说我到底会我有多少时间，有多少力量？我希望我回去开完会之后，如果年后我们还有时间，看我再来您家开。哎，不要，您没有，您在市政府哪一天，您给我一个通知，那我回去。我门口跪迎。没有，开玩笑，因为。虽然许孝顺没有当场接受市长谢国良的邀请出任文化及观光咨询委员会主委的职务，不过大家还是为了如何一起努力发展基隆的文化及观光，以及帮助弱势学童课后辅导聊得很愉快。记者吴俊松，基隆报道。为了协助弱势家庭的学童们有课后辅导的机会，知名艺人许孝顺和中山区三千宫主委一起发起成立三千小草平台，初期将先以中山区国小的弱势学童为主，并计划邀请海洋大学、经国学院以及重佑大学的大学生来担任课后辅导的老师工作。
您知道吗？位在中山区 Kidong 地标下方的三千宫，今年六七月后将不再只是宫庙，也将成为中山区三千小炒平台。这是为了协助弱势家庭的学童们可以有课后辅导的机会。知名艺人许孝顺和基隆市中山区三千宫主委林国长一起发起成立三千小炒平台。因为我有一个学生，他在呢三峡呢做得非常好的这个小炒书屋，我觉得呢它是值得我们借鉴的地方。那我们知道每个地方都会有很多小朋友，他可能就是阿嬷阿公在带，隔代教养，或是呢比较脆弱家庭需要帮助的。那我们一直在讨论，我们小学有很多同学呢，就比较高年级的一点，他可能呢回到家里也不知道要做什么事情啊，朋友呢带就到在外面去，人生可能就走到另外一条路去了。那呢我们一直讨论到底是啊从国小到国中，因为我们最近一直在讨论，那希望呢帮他们在课后呢能够找一个啊他们就地的学校，可能他们学校也有课后辅导，可能他们在经济上面没有办法去缴这个学费，我们去帮他们募款学费。然后呢我们也可能呢在三千宫办很多的活动，初期将先以中山区国小的弱势学童为主，并且计划分成两类，一类是邀请本市海洋大学、经国学院以及崇右的大学生来三千小炒平台担任课后辅导老师的工作，另一类是赞助弱势学童们直接上安亲班的经费，让弱势小朋友可以有更多在课后受教育的机会，避免误入歧途，未来也有更多机会翻转自己的人生，长大后再帮助更多需要帮助的人，正向循环。那我们希望我们在地有比方说海洋大学，或是崇右大学，我们经国学院的有很多外地来的学生，他们晚上呢可能也想呢兼个差，然后可以来带小朋友怎么样导读阅读，然后呢在他们专业知识上面给这些孩子课后呢有一个可以去的地方，可能可以也可以说说话。因为既然呢家里的呢这个需要帮助，一定呢有某些呢生命的一个空缺的地方，所以呢这些大哥哥大姐姐可以来弥补他们呢在这方面的所有的需求。然后呢这个林国长先生呢他是我们生意伙伴，事业伙伴，那我们希望在我们的这个事业以外，我们呢有一些盈余，我们希望找到一笔公积金，将来就以这个三千宫为一个基地，然后呢固定的在那边办活动，然后找到一群义工大家能够呢就平常就开始在寻找每一个学生家里的所有的问题，然后呢逐周逐月的去记录，然后遇到问题我们就去解决，让孩子们有一个呢非常棒的一个未来性。希望把基隆的好山好水这个善的循环，借由顺哥的名人加持，能够把这个活动广为流传，那也希望从在地发展，然后一直扩散到基隆各地，把基隆的好山好水以后有一个好人才的一个产生。谢谢。小爱爸爸基隆市长谢国良知道这件事情之后，也特地前来关心，听取他们成立三千小炒平台计划。艺人许孝顺也特地找来知名艺人 NONO 以及其他企业家朋友一起加入。目前三千宫正在整建中，预定今年六七月左右就能够整建完成，赶上暑假的课后辅导，帮助弱势学童。记者吴俊松，基隆报道。朋友大家好，小爱爸爸在这边向大家拜年。在新的一年，基隆全新的市政团队要努力来为大家服务，为市民做更有感的政策，打造亚洲最有爱城市，基隆会变得更棒更美好。我是小爱爸爸谢国良，祝大家新春兔来报，扬眉吐气，红兔大展。朋友大家好，打开后台卡后，我是基隆市议会议长童子伟。新的一年，我要特别祝我们各位市民
兔耀新城。那新的一年，执委会跟所有的议员同仁一起来努力，一起让基隆的市政更美好，一起监督市政府。那近年台湾的风风雨雨，执委认为怕等秋谷等都用，我想台湾未来会更加的坚强。那我想我们在自由、民主、和平、繁荣的这个基础之下，我们台湾的核心价值我们一定会掌握好。那我们也会带领着我们基隆市议会跟所有的议员一起努力，还有民众，我们大家一起继续让基隆更加的进步，让基隆人持续的骄傲。市民好朋友们大家好，我是基隆市议会副议长杨秀玉。在新的一年里，秀玉祝福大家新年快乐，阖家平安健康，各行各业鸿兔大展发大财。谢谢大家，新年快乐，谢谢。基隆市民好朋友大家好，我是立法委员蔡思应。新的一年来到了，思应在这边特别在祝福各位新年快乐，兔年行大运，福兔迎祥。欢迎回到中嘉新闻现场。岁末年终之际，议长童子伟结合善心人士刘先生，连续五年致赠礼盒给仁爱信义成功和南荣四所国小的弱势学童，希望他们用功读书，翻转人生。拿到著名饼店酥饼礼盒和200元卖场礼券的仁爱国小弱势学童们，一起鞠躬喊出自己会用功读书，来感谢回报基隆市议会议长童子伟以及各校校长、老师和家长会会长们的关怀以及爱心。又到了岁末年终之际，基隆市议会议长童子伟结合善心人士刘先生，连续五年致赠礼盒给仁爱、信义、成功和南荣四所国小的弱势学童。今年更由议长自己加码致赠总共70位，每人200元礼券给学童们，希望他们感受来自社会的温暖和关怀，用功读书，未来翻转人生，长大后正向循环，帮助更多需要帮助的人。我想这是我们办公室后连续第五年来捐赠我们仁爱区四所国小的这个中低收入户的学童。那每年到了这个佳节的时候呢，我们这个善心人士刘先生就会主动跟服务处联络，透过服务处这个平台来捐赠我们这四所学校的中低收入户的学童。那我想这份爱心这个要延续下去，希望这个爱与联动可以传递给社会各界，让更多的人来响应。那我想昨天这几天赖清德副总统在参选我们民进党党主席，也希望民进党就回归到公益团体，回归到初心。我想我们不会忘记这份初衷，会希望这份爱可以延续下去，让我们这个我们今年也特别加码这个爱心礼券来给我们中低收入户的学童。我们这一次大概四所学校大概70位左右，那我们希望这个过年的气氛可以让这个中低收入的学童可以感受到我们的温暖。那我想这个基隆人这个善的循环，我们会持续努力延续下去。对于善心人士刘先生以及议长童子伟连续五年来关怀弱势学童的爱心和善心，四个学校代表也回赠感谢牌给刘先生和议长童子伟。仁爱国小校长也代表四个学校的弱势学童们表达由衷的感谢。很高兴又来到这个年节期间呢，我们今年的童子伟童议长呢，又来到学校里面致赠这个年节礼盒呢，给我们弱势的孩子。那这已经是连续五年了，每一年呢，孩子都可以接受到这个过年的时候温暖的祝福。那我们整个仁爱区的四所学校，在这几年里面呢，都受到童子伟童议长的照顾。那我相信孩子在感受到这一份温暖，我们也非常的期待孩子未来长大以后，也能够把他心里面的温暖呢回馈给我们的社会。那这在我们的教育里面呢，就具有很深远的意义了。议长童子伟除了代表善心人士刘先生弯腰关心致赠酥饼礼盒以及礼券给仁爱国小弱势学童们，也象征性致赠礼盒以及礼券给出席的三所国小校长或主任以及家长会会长等人，请他们带回去转交给各校弱势学童们，同样让他们感受到关怀和爱心。记者吴俊松，基隆报道。
接下来要带你来看基隆市议员郑文婷，原本就有爱心冰箱关怀弱势的服务，农历年前更特地结合基隆东区福伦社及万兴海事工程的董事长黄清明等人，准备了100份更丰富的蔬果箱致赠给关怀户，让百户关怀户都非常感动。基隆市议员郑文婷陪同志工以及基隆东区福伦社社员们，将包装好的蔬果箱逐一颁赠给一大早就来等待领取的百位关怀户们，让关怀户都非常感动。一位80几岁手受伤也特地来排队领取蔬果箱的阿嬷，更是感激到一直夸赞郑文婷真的非常有爱心，一定会让她代代拢出好子孙。有啊，真帮助足大，啊足爱心。因刚帮助艰苦人啊，伊会代代出好子孙，伊会哪做宝宝高兴。市议员郑文婷原本就有爱心冰箱关怀弱势的服务，农历年前更特地结合赞助10万元的基隆东区福伦社以及全力支持的万兴海事工程有限公司黄清明董事长等人，特地准备100份更丰富的蔬果箱致赠给关怀户，希望让关怀户们可以温暖过好年。这一次非常感谢我们基隆东区福伦社以及万兴海事工程公司，还有景元水泥制品公司啊，还有我们在地的这个很好吃的凤凰酥的业者江义龙号，来一起做这一份爱心的蔬果箱。那因为年节到了哈，我们希望能够给我们的关怀户感受到社会满满的一个爱心，让他们能够过一个好年，所以准备了这样的一个蔬果箱来给大家带回去准备他们的年菜。那这些蔬果都是新鲜的，这个蔬果从产地直接送到我们的果菜市场，然后装箱送到我们的这个服务处。那我们希望我们的关怀户都能够过一个好年，那在年节的时候感受到社会满满的温暖。东区福伦社长期以来支持弱势群组，在后疫情时期物价上涨，同样的钱买不到同样的东西，使得我们的捐助特定部生活感到非常的辛苦。今天这个活动不是开始，因为结合市议员郑文婷服务处已经多次的对我们低收独老弱势群组给予物资以及防疫的物资，那希望之后有更多善心人士共襄盛举，让需要的人得到帮助，让社会更温暖更和谐。郑文婷表示，每份蔬果箱里面的蔬菜水果大约价值1000多元，都是由志工们逐一分装包好成箱，准备100份致赠给包括中低收入户、独居老人以及身障朋友等弱势户，方便他们带回去。记者吴俊松，基隆报道。以上就是今天的中嘉新闻，也欢迎您到中嘉新闻的脸书及 YouTube 按赞，就能及时获得最新的在地新闻。非常感谢您的收看，我是蔡小军，祝您一切平安，我们再会。接任务喽！什么？没 WiFi？ 哎呀！没 WiFi， 这里是一到厕所，你家就像 WiFi 孤岛。还好有中加宽频，有了 Mesh，WiFi 穿透力更强，隔间再多也不怕，让你在家上网无死角。WiFi 黑洞终结者，中加宽频搭配 Mesh 上网神器，最低只要799元起，现在就办中加宽频。